大家好，我是小美，今天给大家分享土豆饼的做法。先将洗好的土豆去皮，然后再切成厚片，全部切好后装入大碗中，加入清水，洗去土豆表面淀粉的含量，然后捞出放在盘中，蒸锅烧开后放入土豆片，大火蒸10分钟。利用蒸土豆的时间，我们准备30克奶粉、30克白糖、3克酵母、5克食用油、230克左右的面粉。10分钟后，土豆已经蒸好了，可以用筷子扎一下，能够扎透就证明蒸好了。取出蒸好的土豆，倒入较大一点的碗中，加入白糖、奶粉，搅拌后再用擀面杖压成土豆泥，压成比较细腻的就可以了。土豆不烫手的时候加入酵母，然后再往碗中打入1个鸡蛋，搅拌均匀，最后把面粉也加进来，再倒入食用油，将面粉搅拌成絮状，再揉成面团，中间可以多次少量的添加面粉，直到面团不粘手的状态就可以了。盖上盖子静置5分钟，5分钟后拿出面团，在菜板上撒上干面粉，防止粘连，放上面团轻揉几下，使面团表面裹上一层干粉，然后再慢慢的擀开。擀面的时候要分多次撒些干面粉，避免粘连，还要正反面的擀，这样才会擀得均匀。不需要擀得太薄就可以了。准备1个小碗，扣在面片上，压出圆形。全部压好后取出多余的面片，再将余下的面片揉成面团，继续擀面，压成圆形就可以了。我们的土豆饼坯就做好了。盖上保鲜膜，发酵40分钟左右。发酵好的土豆饼坯比原来大了很多，拿起来会感觉轻飘飘的，就已经发酵好了。平底锅预热，放上土豆饼坯，盖上盖子，微火慢烙5分钟，然后翻面。翻面后同样是慢烙5分钟。中途要多翻几次，注意观察饼的颜色，避免烙糊。按压饼的表面没有明显的回缩，饼就烙好了。这么做出来的土豆饼非常的暄软，掰开看一下，内部也是非常的松软，中间添加了奶粉，吃起来还会有淡淡的奶粉香味儿，更是为了去掉土豆原有的涩味儿，小朋友也特别喜欢。如果你喜欢，也来试试吧。我是小美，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